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个3000千瓦的双向型转换器啊，25安充电器加 UPS 市电切换，48伏转220伏。这个是一个房车上面专用的一个双向逆变器。那么这个逆变器什么问题呢？网友说是它带的800瓦的空调，然后市电突然来了，然后就烧了，里边冒烟了。我们把这个壳子拿掉，给大家说一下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这个面板啊。面板这边是交流的输入进来，它可以给电池充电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电池的切换，可以给铅酸电池充电，也可以给磷酸铁锂电池充电。然后这边有一个线控，应该是外接的啥东西啊？这两个口我不知道是接啥的啊，一个污水，一个清水。然后这是逆变器的开与关，这是逆变器的输出端子。然后这边是接的电瓶的正负极，它是一个48伏的。那么我们打开这个逆变器，首先发现是这一块啊，大面积的烧黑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图片。然后再一个呢是前极这一块也是大面积的烧黑。那么通过仔细检查啊，是发现这几个0.1欧的电流检测电阻啊已经全部烧毁。再一个呢就是它这个 H 桥电路啊，这边有2个管子击穿，这边有一个管子击穿。那么顺带着这2个管子它的驱动电路也是损坏的。那么我们修的步骤首先是把它明显能看到的这一块啊先给它处理掉。我们把这个32片拆掉，这边32片拆掉，然后把坏的管子拆掉，然后用洗板水把这里啊大面积的给它清洗干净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清洗过后的一个效果。那么清洗过后，我们通过检查啊，是发现这个管子它一个稳压2极管已经击穿了。然后把稳压2极管给它换了之后，我们再查它这个驱动电路也没啥问题。然后这边的话啊，有一个管子损坏，驱动电路没问题。我们把这边这几个电阻给它补上。然后我们来看前极，把前极这个32片拆掉啊，发现这边管子烧的挺严重的啊。那么我们把这边坏的管子全部拆掉之后啊，用洗板水还是把打黑的地方全部给它洗干净。洗干净我们再来测量，发现有一个10欧的驱动电阻啊已经是烧断了，给它更换上，然后再检查其他的没啥问题，直接给它装管子。在我们检查的话，其他地方也没有发现问题啊，这边整流桥啊都正常。然后我们就给它输入加了一个48伏的直流电。上电我们测量这边逆变器输出这里啊，220伏的电是有的，那证明逆变部分已经没问题了。所以我们又来查它这个充电部分啊，我们给这里啊输入了一个交流220伏，然后这边我们模拟电池给它加了一个38伏的电，直流电。为什么要这样接呢？就是我们模拟它输入交流电给电瓶充电，结果呢通电2分钟 ，H 桥电路这边就是我们换上去的这个管子又烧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管子拆掉，继续查驱动电路也没啥问题啊。我们把这个驱动板拆下来，它几个驱动光偶我们都给它更换了。在旁边的电阻还有什么稳压管、2极管这些都测量了，没啥问题。又继续给这里换了一个管子，测试逆变正常，给这里继续通交流电。通交流电的时候，大家注意啊，这边这个逆变的开关是关的啊，等于逆变部分应该是不工作的，所以我们继续给电池充电，还是2分钟，这边这个管子继续炸了。因为这个驱动电路我们已经查过了，确定没问题啊，继续把这里这一个管子给它换上。这次我们不上交流电了，我们接入电瓶，还是让它逆变部分工作。然后我们用热成像来看了一下啊，发现这边有2个管子空载的时候，就是我们逆变部分工作的时候它发热，这边这个管子也是发热的。那就奇怪了啊！我们用示波器测量它波形啊啥都正常，为什么空载会发热呢？所以我怀疑是这边这几个继电器啊是哪一个就是它切换不正常，所以我们又把这个继电器给拆下来。这边这2个继电器它是切换交流输入和输出的啊，正常不通电的情况下
它这两个端子啊，就是交流和逆变，它是通的。应该是接上电瓶，或者说我们打开逆变开关，这两个不通。我们把这两个继电器拆下来，单独加电都工作正常。然后把这边这一个我们拆下来测量，也是正常的。那么这边还有一个正方形，这边有一个正方形啊。这两个它不是继电器，它是一个什么呢？它是一个 DC 转 DC 的电路，就是输入给它一个380伏电，输出一个12伏。这边输出一个12伏，这边输出一个12伏，它俩我们经过测量也没有发现问题，所以现在我们也陷入僵局了啊。因为逆变部分虽然说我们加上电瓶打开开关的话，它有220伏的电输出，但是这几个管子发热，可能长时间通电的话又会把管子击穿了。但是它能工作一会儿，我们给这边输入交流电的话，有时候瞬间这边 S 桥的管子就烧了。那么像这种情况，我还是怀疑这个继电器的切换不正常啊。它该断的没断，该通的不通，就是这个样子。也没办法了，技术有限，就这样吧。本来这个网友他联系我的时候，他给我发图片，我看这个烧的挺严重，我说不一定能修好，只能试着修。网友说这个死马当活马医，也试试吧。反正就是我给大家说一句实话，我换上去的这些键啊，现在都有100多了。我现在通电给大家来试一下啊，看一下现在的情况。用可调电源给它输入一个直流48伏，把万用表打到交流电压档位。好，我们现在开机开。你看有一个继电器吸合了啊，它现在输出是正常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先关一下机。关机之后，我们用这个示波器来测量一下它波形吧，看波形正不正常。好，现在我们把示波器已经接好了，开机来试一下。开，大家看啊，这个波形还挺漂亮的，频率50赫兹，这个电压也正常，但是它现在就是管子发热。我用热成像给大家来看一下啊。哎，它现在那边的这个管子又不发热了。然后我们量一下这边的管子啊，看这边管子，因为这边管子也不发热了，咋回事？你说波形不正常吧？它波形还是正常的。现在一插交流电的话，这 S 桥管子必炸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好了，关机。好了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